你搬笑着啦，正现老啊好食，真好睇，唔免烦恼。你只要家己咱头口的，头口的以后，用遐切切的、真正的有够香，无暗刺。你想讲这瘦肉是无无暗刺，干个安尼中一百刺啊，尔哦。这彭文先生，你不要小看他的小鲫鱼，在当地买的好贵，好贵，来。吃过蛙都知道，我卖的蛙真的是好吃又便宜。来，一大斤嘛济，一大斤啊百八，才足足两大斤。我外口开的是500块。一二，来，我找两个客人先试吃五个耶。我很愿意帮忙，可是如果因为我帮了你的话，这样以后我就没有帮其他人，就是不好意思，拍死我。来，感谢恁的来徛台，小辣椒是一个有良心的生意人，是吧？正常不会哦，那个宇哥，你再联络我们的官方LINE好吗？一百来，是现捞的，你再联络我们的官方LINE一下好吗？100块，一百来，后面有一个哈，妹妹，来最后一个客人，给我100块。最后应该还有谁？我都卖倒来啊啦！今天卖开100，开80、70来。这个安博很好吃耶，只是要加一罐，它很好吃哦。来啦，一夜干低温熟成，一夜干我妹妹啊，侪人指定要爱食这嘞。啊，即摆无天气，比较侪人特别爱买这個，这叫做低温熟成鱼叶干。叫大家讲个数，网络上通路都有在卖，1米80，4米还5米，5米才4磅。鱼叶干还有吗？有啊。没有，就只剩下这些来。4米卖开4磅，还3磅，你要不等吧？后来低温熟成鱼叶干，得吸氧，得闹控制你的高。来两包，鲑鱼都卖完了，鳕鱼也卖完了吗？好。啊，鲑鱼头乌了，我鲑鱼头了，还有骨头了，骨头跟头了，头加身体的，来两包。大家早。那个大头加2.0是我的小账啊，大家在关注我小账大头加2.0好吗？接下来啊，我们会有生活用品跟保养品跟大家一起分享哦，关注大头加2.0，谢谢你们。小妞很少下水，超少的。好，谢谢你们啊。来，下人卷啊。没有，我们没有帮杀，我们都要自己杀鱼哦。大家早安，还没有按赞的按起来哟、哦。大概50条，卖5包、4包，赶快我来批发价200块。要人来不？会使钱，会使炒菜。要人要吃哦，这因为真好吃。炒菜嘛会使，用钱嘛会使啦。伊的这无掺防腐剂哦，吼。好。请问还有谁是最后一个？谢谢淑敏啊，官方赖就是小老鼠701 ADVYA。官方赖是小老鼠701 ADVYA。你们如果要留，或者要在前一天留。这不是我的臭蛋，这种的鲑鱼头等级有水吧？超美丽的啊，这只有1件。这一大斤的鲑鱼要800-300嘛，一公斤哦。啊，这两条的带我啦！来，请问龟头谁要的？这里，你一份，来。好，这个要询问价钱的，麻烦你们加我们的官方来询问好吗？再来就没有货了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好，算，卖个廿五啊，无物件，请你不要放手。大部分都是来。然后丸子啊，还有也是会有一些那个冷冻食品，但大部分都是鱼货。海里啊，到里啊，贝。你那里来，我要来谢谢你们，你们是我的本钱，每一届我拢卖无同意，我看我的心情，
这个品质我相信你无得卖这个价钱。来，有举手的一定要先给，好、哦，来，睡吧。好、哦，平时你们都看得到。我有置顶那个官方赖的、哦，官方赖我有置顶了。好，还有谁？他们还有举手的一定要先给。好，那请问有举手的还有谁？没有拿到的，那来交给你了、啊、因为太烫了，没关系。好，桂林的200块就好了哈。好，我站来。红花冬吃吃生活会轻松，来吃看卖，皮薄吃个老的红花冬。伊咱真好烤，真好台，用干煎的就好吃。来，就这个尔吼。来，有食过红花冬的举手。吃过，吃过，这漂亮的，用干煎就好吃。回糖，回糖是卖完了吗？回糖是卖完了吗？哦，是台边的红花冬一片哦，爱200-300块嘞吼，来。今天让我来交代你们一波，因为东西少，快吼哦，同阿一个两个吃，你唔捌吃过，我来开放吼，有试吃。这只是拄食迄台仔鸡块，袂要紧，啊。这绝对唔拿本钱啦。来，喜欢的，哎，刚才举手想要的请举手。看到姐姐就想到以前的我，我以前没有那么辣。四个，还有剩下两个，谁要吃俺味蛋？龟头两块，几千块是三个没中。好，来，先给来，有举手的来。我要收工了。一袋金的300块，我袂了，请到时候这纯粹让你试吃。好，来，剩下这两个客人来，吧。桂林那两个，结束。谢谢淑敏。好，谢谢。好，李薇，我来，我来，我不同玩。他金条吗？喂。200块。200块的鱿鱼花是谁吗？你不婆那里。对。那我在哪边啊？你要什么？海带。海带。来鱿鱼花，来同志，红鱼来了吗？红鱼，红鱼来了吗？红鱼他来了没？来在这里。海菜的那个来了没？在。红鱼来了哈、哦，上次欠你的100块的海菜，你这次买2份是200块。好来，红鱼你要鱿鱼花200。好来，那个红鱼都给我。哎，要收多少钱来看？600，总共600，好600，你要找一下。看单子嘛，单子给你啦、啊。紫色都是他的，然后还有一个什么？还有一个。那个有一条。花枝条。花枝条，对。花枝条。是。600。哎，有一份那个海菜是还给你的，这2份的在这里。再给你、哦、一个白色大袋子。好来，要吃李薇薇，咱上这一件，一台去150，要吃来，200块，好来，红烟，好来，请问来鱿鱼花想吃的来，200块，看着你问我问题，我马上去，好来，200块，上网游戏，我不知道他已经有，来200块的，请用的来举手，好吗？能发，来能发来，纯粹要某人客，我们客人来，前面有个漂亮小姐的啊。来，给我。来，请问来200块的大哥，我、哦、大哥你嘛是搁在那边留留位，正常的吃袂完，可能边收唔免骨疼啊。啊、哦，你再来，你来等，我们平时我们稍微来200块的有吗？好。来，请问来肉卖几个吧？三个吃一袋，收三个吃。好，一个，好2个，好3个，好，谢谢你们哈，这样就结束了。来，好。啊、没有听到、啊、从西湖来谈资嘛、嗯、你是住家哦嫁来谈资的没有啦我是专程看着你
话都听了。真的啦，一般。最后一个，谢谢你，辛苦啊！你手是安那？所以拢买遐，来哦，来哦，唔免啦，啊，你爱食龙胆，饺子够乖，迄拢甲你抬好啊，比清吗？我赞赞赞赞，饺子最高，来来，鲑鱼骨，来，恁家来，哇，老兄弟的这样介绍啊，我高兴哦，来，这挂牌啊，这大斤六百块，空的鲑鱼切啥？切三十米寸落来骨头。一斤外港呢，开咧百五两斤，开偌济？开三百三斤开始啊无？卖开始啊无？开四百三点八元多嘞。卖开四百三点八元。欢迎大家有空可以来现场购买哦。两百来，两百块。我卖一个。超贵的，现在鲑鱼空运的超贵的，来两百。我这，我这卖给你两两百。这个身体，这完全无防护剂啊！来两百，等你阿好嘞，煮鲑鱼味噌汤，来两百，来要吃个好来，这顶鱼片两斤送一斤的，来两百块，鲑鱼骨两百，两百，一百一斤半，无差嘿啦。甲你讲，即摆公文的鲑鱼太贵啦，所以鲑鱼骨底咧贵啦，两百，一斤六十几块，你若唔吃，我甲你讲，这简单咧。这阿姨不是有练过，是伊足简单咧，伊这拢要过来甲熬安，你拢要甲缩缩包包两个面手，足简单咧，两百。两百，鲑鱼无要吃来，两百一箱两箱无来，谢谢。嗯，我拢看恁的这个。哦，这几顿我老好吃咯。你睇我南北哦，全部买就是食这，这里面富含胶质的现捞的珍珠石斑，石斑里面的极品，富含胶质来，我这就一件，两百块也是比较用。这叫你莫怪生价，这么贵三三嘛，这叫我到现在才得变十七八。你怕要改成，那我到底怎么算？上架开你尼亚市，卖讲开你尼亚市，这只够好的起价，来起价，卖开三百，你要不？两百来，两百块，珍珠石斑。早上六点半到十点半。珍珠石斑现在超贵，可是因为它好。早上六点半到十点半哦。来，喜欢剩两个客人来，等八高跟，等八。阿姆哥，因为我金钟酒八八高。老金哥，我都老喜欢喜欢的哦。哎，这纯粹几只？老板娘，你这一只让两百三给我，好，因为要做几只，拍出力，好，谢谢。好来，欢迎不客气。拿纯只啦，等你用的金，一只要我拿个蛤蟆龙骨卡直接来，拿等你吐是吐啥，出来水煮落去的清水袂再加盐，吐蛤蟆再掺盐，会晓无？出来水开了，啊，甲淹过去，浸嘞，浸两三点钟、三四点钟，切一个金丝来煮一个腊汤，是毋足好诶？热天来过关，来一，我算看几个就卖几个啦，无我啦。你一台斤六百，十斤少上两台斤诶吼，才百六。哦，好，来来来。你不要捏，你捏就好啊。很多呢，外面上少爱开咧百五，卖百五五的人家一百。这里看，后边姐，这姐，后边姐，这家。后面一个。后边姐，这里看一下。拜拜拜拜。没了，对，我们的速度就是很快。好，来，大师萝卜刀上老的掏呗。这个商品卖到哦，我的来宾都可以帮我讲台词。这个叫做港式萝卜糕，以前日销三千，现在要日销五千，为什么？好吃。今麦起面有一款较俗的，迄袂使讲叫你买买，你甲买买一份，等你食看卖。你到尾你就是会来买我的物件，要不敢啊？喜欢的来，一、两、三、四。最后，顾客客人那么优待，卖三百，你要不？百五来。加钱。
姐。阿婆，好，这里老板娘来办公，剩下两个客人。好，背后一位。这里还有一个。好，谢谢。大公司大品牌，来，葱抓饼100，最好。
十成的葱抓饼，七八，七八几箱冷箱来，这边老板娘。情况就是这些啦，这是人家店的，我往怀到这款物件，大厅大厅去，可是好方便，150。这个去卖叉叉吃这一包也要800块，罢工，罢工，你讲7块罢工，回答我们上架，这个小气把它报上去。好，来，我们来卖我们这个金龙，现捞的金龙，那个酒楼啊，去酒红烧烤，赶紧讲喊大号，还砍你5块。